来看到车祸的消息，日前伫兴业路以及南京路路口发生两台轿车车祸事故，造成一台车并车。女驾驶好佳在自行脱困，并无啥要紧。男性驾驶表示，伊要直行，发现女主的车辆要倒弯的时阵，已经未付打档啊，就弄掉。伊立刻落车查看，协助女主脱困。在市兴业西路到南京路，日前有一件并车事故，两台轿车在路口对撞，撞击力真大，造成其中一台车辆并在路中，并一度窜出火烧车。车祸现场，该市消防局接到报警，马上派遣救援车、救助器材车前往救援。在南京路跟兴业西路口有两台自小客车翻覆，疑似有人受困，无人能队出动九辆车，还有我们的救助器材车。到场的时候，发现有一台汽车翻覆，一名伤者女性，年龄37岁，有头晕、轻微擦伤的状况，送往嘉义基督教医院处置。另外一名伤者男性，轻伤拘送，现场交由民警处置。该市警方到场调查，路面物件散落一地，轿车车身毁损，而并且女驾驶为车内救出来送医，好在在并无生命危险。而警方为现场研判，两台车其中一台要倒弯，另外一台要直行。两车车速拢过紧，才会发生对撞。以上事车原因由警方调查当中。新闻调频台市采访报道。旺 TV 行动客服全新登场喽！现在只要下载旺 TV 行动客服 APP， 并登入您的收视户资料，就可以马上查询电子账单、发票及直播频道等行动账单客服服务，让您带着走，一次满足所有需求。旺 TV 行动客服最聪明，请快去下载哦！旺 TV 数位电视。